如果你家有女生的话，千万不要装。如果你现在正在装潢厨房，那你一定要把这部影片看完，尤其是第3点。就算你现在还没有装潢厨房，你也可以先点赞收藏，未来搞不好用上哦。第1点，台面绝对不要选择黑色的，像厨房啊跟浴室都是长期会碰到水的地方，不用半年，你的台面就会卡满水渍，连刷都刷不起来。绝对不要问我为什么会知道。第2点，不要使用双水槽，洗东西的时候又憋屈，你的大锅子根本就放不进水槽里面，小的水槽你1年甚至用不到1次。第3点，如果你家有女生的话，千万不要装 J 型把手。J 型把手的施力点比较小，通常要用指腹才有办法去打开。如果女生有做指甲的话，是连打都打不开。真的要选择无把手设计，可以选择像是 G 型把手，不止美观，而且又很好打开。关注Zacko，告诉你更多装潢哩哩扣扣。